印度总理莫迪9号访问俄罗斯，在首都莫斯科与俄罗斯总统普廷举行会谈。这不仅是莫迪今年再次连任总理后首次访俄，也是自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以来，莫迪第一次踏上俄罗斯领土。莫迪9号前往普廷位于莫斯科郊区新奥加廖沃的官邸，与这位俄罗斯领袖进行了非正式会面。两位领导人在见面时热情拥抱，普廷也带着莫迪参观官邸，一起乘坐高尔夫球车参观马厩，并在露天座上喝茶。但这场会谈的时间点相当敏感，在两人会面的前一天，俄罗斯对乌克兰多个城市发动空袭，包含击中了一座儿童医院，导致超过40人丧命。另一方面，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则从9号起在华盛顿举行纪念成立75周年的峰会，讨论加强对乌克兰的支持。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重炮抨击莫迪和普廷的会面是对和平的打击。美国国务院也表示已经向印度提出了对印俄关系的担忧。莫迪在与普廷会面时，虽然关切了儿童在战争中遇害的问题，但他并没有直接批评俄罗斯，而是呼吁以和平化解冲突。莫迪与普廷也在会谈中同意将加强双方在核能、造船和贸易领域之间的合作，并承诺在2030年把双方之间的贸易额提升至1000亿美元。自从冷战以来，俄罗斯与印度长期维持密切关系，俄罗斯一直是印度的主要武器供应国。而在俄罗斯因为西方制裁而日渐被孤立后，印度作为俄罗斯主要贸易伙伴的重要性也不断增强。有分析师指出，印度目前40%以上的石油进口来自俄罗斯。另一方面，西方各国近年也与印度建立了更牢固的关系，以应对中国与其在亚太地区的影响力。不过，俄罗斯自乌克兰战争以来也快速拉近与中国之间的关系，对印俄的伙伴关系带来威胁。这也被认为是莫迪这次亲自访问俄罗斯的重要原因之一。央广编译郑锦茂报道。